远，你怎么出狱了？看来我回来的不是时候啊。你说什么呢？一回来就指宋阳的错，你占有欲能不能不要这么强啊？宋阳是从国外回来的，身份尊贵。周明月，你把我当舔狗，我用1半财产当彩礼向你求婚，你却连婚礼都不愿意跟我办，就连我们的婚纱照都是我精心 P 出来的。现在立刻给宋阳和浩浩订一套别墅。别墅啊？好啊。周明月、宋阳，你们欠我的，就从这里开始偿还吧。赶紧去把买别墅的钱准备好，别让我和宋阳和浩浩等你。周女士，前边就是您订的别墅，我带您去看。够格，和我们之前住的比还是差远了。居住 You won't believe the ultimate betrayal that unfolds next. Watch as a man's world shatters, filled with revenge, lies, and jaw-dropping twists. Find the full series on our main page.